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脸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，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对于跨境电商卖家来说，要在竞争如此激烈的电商市场争得一席之地，不仅要做好自己的 SEO， 对于竞争对手做到知己知彼也是至关重要的。这意味着要了解竞争对手的网站排名、流量走向等一系列数据信息，从而分析对手的策略。下面介绍10款工具，它们可以提供最准确的相关数据，帮助各位卖家更全面地了解你的竞争对手。工具1 Searchmetrics。Marcus Tober 在2005年推出，可以查询竞争对手网站的谷歌排名情况，以及网站关注的关键词排名。Searchmetrics 的关键词排名报告非常详细，它可以自动过滤出网站使用的长尾关键词，然后在单独的标签中显示。Searchmetrics 的算法是基于匹配关键字，而不考虑其他指标，这可能会使它错误地识别竞争对手。下图集 Searchmetrics 将谷歌、YouTube 和维基百科等网站误认为竞争对手。工具2 Spyfu。Spyfu 专为用户提供搜索引擎优化方面的数据，为用户提供相对应域名的所有名单。下图是在 Spyfu 输入 Searchmetrics 展示的名单。Spyfu 的信息仪表盘可以全面展示某一个域名的所有相关信息，包括其在搜索结果页面的排名。工具3 Espionage。Espionage 支持包括必应和雅虎等更多的搜索引擎，并且它拥有澳大利亚和加拿大等地区的谷歌数据库。工具4 SEMrush。SEMrush 拥有131个数据库，数百万的关键词，可以从多角度为用户提供数据分析。SEMrush 信息仪表盘可以显示品牌与非品牌的流量比例、搜索查询的数量，以及随着时间改变和趋势的改变，品牌所能带来的流量变化。SEMrush 还可以根据某个域名在谷歌中排名的关键词，辨别它所在的类别。工具5 Ahrefs。Ahrefs 是平台上最好的链接工具之一，它拥有精准的反向链接数据。Ahrefs 可以为用户提供一套的竞争对手分析报告，包括一系列相关关键词数据。Ahrefs 会将 Quora、谷歌和苹果这样的大域名排除在他们的搜索结果之外，自动整理好数据排序。卖家可以使用 Ahrefs 的 Content Gap 报告来挖掘对竞争对手正在排名而自己却没有注意的关键词。工具6 Searchstart。Searchstart 是一款新工具，它数据的准确性与 SEMrush 和 Spyfu 在同一级别。Searchstart 还可以帮助用户处理各项排名数据，建立直观的 Excel 表格。工具7 Brightedge。Brightedge 是一个企业级的平台。Brightedge 的 SEO X-Ray 技术整合了大量的关键字，在其 Reverse Index 的页面告诉你哪些关键字让你的竞争对手获得了较高的排名。SEO X-Ray 还可以跟踪用户的自然搜索历史，并识别以前未知的竞争对手。除此之外，它还能帮你详细分析竞争对手的 SEO 活动，包括他们最近采取的链接策略，找到竞争对手获得最多自然搜索流量的页面。工具8 Conductor。Conductor 是另一个企业级工具，它的关键字数据来自 SEMrush。Conductor 可以让你
查看某个品牌的市场份额，分析其现状，并估计其未来增长。Conductor 还能分析你的竞争格局，列出你所在领域在搜索结果中排名较好的网站。工具9 SimilarWeb 让用户可以清楚地了解网站流量的分布情况，包括流量来自哪些渠道、社交媒体、搜索、直接展示广告等和各渠道表现情况等，还可以了解各个搜索引擎给网站带来的搜索流量占比，从而更好地为网站引流。它还可以挖掘出为竞争对手或自己网站带来最多访客的关键词，从而为你的网站带来更多的流量。SimilarWeb 还可以根据网站使用的关键词来确定你的竞争对手名单。工具10 SEMrush Traffic Analytics SEMrush 为用户提供流量分析数据，帮助用户了解网站流量的分布情况，了解各个搜索引擎为网站所带来的访客量。注意，SEMrush Traffic Analytics 没有针对移动端流量的分析，对于移动端流量为主的用户，仅使用这个工具是不够的。希望各位卖家都能找到适合自己的工具，对竞争对手的一切了如指掌。